邹昭龙遭曝偷吃越演越烈，现在变成原配和小三互呛局面。据报道，常威邹昭龙日前遭曝偷吃，自称小三女子抛出一系列亲密照和闲时语音，与他结婚18年港姐希翁林德稍早终于护肤，他所做的对得起自己，对得起家人，强调和三个孩子都会站在他身边，哪知小三也随即打脸反击。今天中午，邹兆龙内地经纪人抛出翁慧德手机声明照片，他提及二人结婚至今相守28年，强调事件没有打乱他们生活步调，我们更加珍惜对方，爱护我们的孩子，强调二人将出轨爆料视为炒作。邹兆龙妻子出面不久，小三随即跳出来反呛翁慧德，虽然说老夫老妻当然原谅，自己选的老公跪着也要护，同时抛出语音，可怜的邹太太看不懂中文，只会讲广东话，希望有家庭的男人不要拿这种手段骗小姑娘。小三更说，出事了还要拉太太出来，你太太上辈子欠你，暗亏邹兆龙渣男吃干抹净，像个犯错的小孩躲起来。